晚餐就是这样子，一块控肉，一颗卤蛋，豆腐，对，它下面给我都碎碎的。然后笋干跟白菜卤，可是这个笋干跟白菜卤大概有350公克，我应该吃不完，所以留着一些可以明天吃。对。完蛋了，没有很饿哎，吃不完。我给你们看我菜还多少，根本没吃几口。我今天打算用电子锅的煲汤模式来煮这道汤。那我刚才已经先下了10克的橄榄油，番茄其实可以先下去。像现在就炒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会把金针菇跟高丽菜丢进去。怎么办？我这里还有一半的菜耶。补一些盐巴，应该不会太咸。我的蔬菜汤里面有3颗番茄，这是我的今天的蔬菜跟梅花肉，跟7克的核桃，大概是1份油脂。就这样简单用酱油、盐巴、米酒，很简单的抓盐，因为我不想吃太咸。就这样，放进去，看一下熟了没？好烫啊！这样可以了，再焖一下。完食。我会搭，就大概6克。其实1趴到3趴都可以，但我不想吃那么咸。然后就好重，这么重。先把热水煮滚，煮滚之后，把鸡里脊丢进去，用泡的泡熟。大概如果是一副鸡胸的话，大概我会泡20分钟。
然后现在水滚了，肉丢下去好熟。其实水我不想要加很多，我觉得有点浪费，但就是可以淹过就好。我倾向是这样，然后这样子，就这样。这个鸡汤可以留着，待会我想把那个前几天的蔬菜加进去，用鸡汤来煮。吃2份好了。我现在这边大概就是2份的蔬菜汤，先把它煮熟。切。今天比较没有耐心，就剥的丑一点。反正待会都是自己吃，就有些筋还是什么的就丢掉。我也不知道那是不是筋。用这个胡麻酱15克，就是稍微调味。然后鸡丝有一点点咸，所以就不用太多，没关系。再加一点坚果。走吧。我的晚餐看起来是不是有点无聊呢？但现在已经7点了，所以我觉得下班的时候也都自己备餐的话，确实会蛮辛苦的。那要减少这样子的阻力，就是要吃一点可以简单完成的东西。那因为我不喜欢吃水煮餐，我也不喜欢吃超商的鸡胸肉，所以我就甘愿多费一些功夫处理成自己喜欢吃的样子。那饮控不会吃的太可怜，就可以维持。自己以前听说也是一个体重很重的人，对，就是在创业的时候压力实在是太大，所以一开始在毕业的时候可能是在60几公斤吧，60到65之间，但后来创业就疯狂变胖，那时候应该是我胖到破100公斤，后来是为了 YouTube 才努力的减回去的。我今天想要煮，就是之前跟团购买的一个牛肉面的调理包，但是我不会煮那个面条。然后那个汤包里面本来就有牛肉块，所以蛋白质应该够。然后再喝个豆浆。这个它其实包装是可以隔水加热的，所以其实很方便。但因为我想要加那个蔬菜，所以也太难弄了吧。所以我会用煮的，就是一个方便的调理包。然后我汤不会喝完，倒出来了，shit，倒出来了一点，我先去洗个手。我的晚餐好了，这是什么？红烧牛肉汤，里面是半筋半肉，跟2份的蔬菜。这里是2份的油脂，核桃7克，再加杏仁果5到7克，跟380ml 的豆浆，无糖豆浆，大概是2份的蛋白质。好像有点太白了，拍不出来。
是奶油家族的。刚刚在吃之前想说蛮烫的，我就先输入我的 app， 然后我发现我今天蛋白质吃不够，所以我就拿了昨天分装好的鸡丝加胡麻酱。它那个萝卜有一种就是调理包的味道，好恶。可是只有一块，所以算了吧。我觉得调理包都会有个调理包的味道。我在讲什么？反正就是没有那种现煮的味道之外，还会多一个加工味。哎呦！亲爱的那个自己，要吃这么多吗？补充一些坚果。今天吃的是夏威夷果仁跟腰果，都是无调味的。我炒蛋都很随便懒得再洗一个碗，所以不会打在碗里，就让它这样。可以先下一点盐巴，这样咸度比较均匀。这样就先关火，用余温。
哒啦，我的午餐好了，是一个匈牙利辣味鸡腿排，然后节瓜跟炒蛋，还有坚果，就这样。现在是晚上10点，我今天就只吃了下午那一餐，然后想说来吃个水煮蛋，就上网爬文看到有人用电子锅，也是跟我一样的锅子，然后这样煮水煮蛋，里面我加了100cc 的水，蒸煮模式。然后我设了闹钟，待会来看看。然后泡冰水，应该有熟吧？给它们泡一下，待会再来剥。你们看，但我不知道，摸起来蛋好像是熟的。就这样，2颗蛋。用胡麻酱表示我要洗碗，当我没说。啊，可是剩一点点，好了，就这样，算了，随便。再一些香辣粉。这就是我的宵夜，2颗水煮蛋，5克胡麻酱跟一些七味粉。然后继续看剧。 忘记拍照了，完蛋！ 대체 왜 그렇게까지 한 겁니까? 그 수많은 사람들한테. 그 아이도 나름 힘든 일을 겪어내요. 순간 분을 못 참아서 그런 거지. 大家午安，我想要用那个煮鸡丝的鸡汤来煮一个简单的海鲜清汤。我觉得先分装好蛮方便。准备了鱿鱼、鲷鱼片跟金针菇。我想再打1颗蛋。
我周末都会尽量吃清淡一些，因为其实如果都在家，其实没有什么活动，没有消耗的话，不需要吃太多。倒也不是说要瘦还是干嘛，就是饮控前就是这个习惯。因为我消化不太好，如果吃太多反而不舒服。